卧虎三掌的最后一掌推千金，所谓的推千金，其实就是放一个硬物或者是一个非常沉重的一个大沙袋儿，然后你把它推动，练习这种方式啊，其实是一种按地儿发力的方式。然后呢，它的练法呢是这样的，比如说我以这一面墙啊，以这面墙为例啊，好，开始。右前左后啊，直接拉开。下前下，往前下方摁，然后往前，手啊在墙壁上是成一个半圆儿啊，掌圆、掌根儿、掌劳宫穴啊，四指到头儿，是这种方式啊。好，不要硬推啊，你硬推伤你关节，放松腿。实际上就是练习这个联动能力，它是一种练习身上肌肉的联动能力。说白了就是把你这个身上已经前期练出这个卧虎功这个力量，给它化开，化到自己周身上下的一种力啊。它比较简单，没有什么太多的其他的可说的。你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你要想看见它的功力，至少应该练上2周之后，然后你再去跟别人去较劲较劲儿啊。你说咱俩推，比谁能推过谁了？把手掌往这一放，但当然不是不能使坏啊！开始俩人推一个东西，或者是你原先你们推不动一个东西，一个车辆啊或者一个什么东西，你这回再推可能都推动了了，因为这是一种这个怎么说呢？它是一种练习力量的一种方式啊。